位置呢，就是在羽球场外，这在场内呢，可就战得非常激烈。先来看到大家啊，最关心的林洋配现阶段的分数，第三局呢，19-17，我们暂时落后两分，很有可能会打到 deuce 这个情况。所以在之前呢，可以看到呢，现在是中国先拿一局，我们再拿第二局，在拿到第二局的时候呢，确定不会被直落输球之后，也确定林洋配本届可以出现，也就是晋级八强。因为当时的时候呢，在赛前林洋配呢是取得3连胜，比照得失分跟对战组合。和记录，只要这场比赛我们不要被大陆组合直落二击败呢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晋级到八强。当然后面的排名呢就看等一下的结果了。现阶段呢是19-17，我们暂时落后两分，我们也持续的为林洋配加油打气，希望可以拿下4连胜，用全胜的姿态呢晋级到了这一个八强。另外可以看到，为什么说今天刚才嘉龙主播说是羽球之夜呢？因为今天有很多羽球大赛是要进行。稍待一会呢，也就是说现在正在进行的戴资颖的女单部分呢，是由这个戴资颖要对上的是泰国的伊瑟农。其实这个对战组合一点都不陌生，上届冬奥呢，戴资颖就是击败过伊瑟农。伊瑟农呢，其实可以看到过去跟小戴的对战35次的交手，小戴拿了25场的胜利。所以以过去的账面成绩来说呢，其实小戴是非常有优势的。那这场比赛也被视为他晋级八强的重要关键。小戴也说了，奥运他的最后一舞会全力以赴，用他最后最后的技艺展现在国人的面前。再来呢，除了这个女单的部分呢，我国的抗癌斗士周天成呢也即将要出战。我们都知道去年的时候呢，周天成呢是罹患了这个大肠癌，好险发现的早，所以呢也是割除了肿瘤之后，现在重新站回到了奥运赛场。他呢，他也在后面的公开赛呢拿下了封网成功的记录。所以现阶段呢，他来到了这个战场，现在要面对的就是这个男单的组合，也希望他能够稳扎稳打，继续的晋级，拿下更好的成绩。我们也持续的为这些羽球健儿来加油打气。TVBS 大运动家，跟运动迷一起竞技的殿堂，马上下载，跟中华队一起 all in。